请问你有多久没喝酒了？好久没喝酒了，也不知道青岛海苦不苦了，雪花还飘不飘了，百威的后劲儿还足不足，大乌苏还夺不夺命，你出钱我出命，一起喝成神经病。哎呦我的妈。请问你怎么看待社会人？天下乌鸦一般黑，大难临头各自飞，交友不交鸿门宴，小人就爱歪牌面，手拿菜刀砍电线，一路火光带闪电，如今水浅王八多，走到哪儿都装大哥，你要不是社会人千万别唠社会嗑，人心不足蛇吞象，没有实力别硬上，蝙蝠再飞不是鸟，心鞋再好不跟脚，宁跟能人打一架，不跟傻子说句话，是人是鬼拜关公，情义几人在心中，拜过把子发过誓，这顿咱先 AA 制，有些朋友像条狗，谁有骨头跟谁走，谁给你一瓶雪花你跟谁勇闯天涯，事后你装诸葛亮，事前你跟猪一样，社会道路都在走，做人做事儿别太狗，辉煌一刻谁都有，别拿一刻当永久，下山猛虎战群狼，本分做人别太狂，否则你会撞南墙，老天也会让你亡，做人千万别膨胀，膨胀好景不会长，人间正道是沧桑，低调做人别嚣张。请问你怎么看待借钱的人？不管借谁的钱，借了就要还，谁的钱都不是大风刮来的，都是辛苦挣来的，不管你问别人借多少，哪怕是5块钱也要记得还给人家，钱是人品的试金石，是为人处事的基本，我可以请你吃1000块钱的饭，但借我的100块钱一定要还，这是规矩，你认同吗？请问关于人生你有什么看法？人生不短也不长，几两碎银终日忙，若问活得有多累，苦辣酸甜皆品尝，要想吃肉先喂猪，要想当官先读书，要想日子过得好，埋头苦干不认输，只谈理想不努力，肯定赚不到人民币，冷了不靠灯，穷了不靠亲，宁可累死在路上也别闲死在家里，累了靠椅子，困了咱靠床，冷了靠衣服，饿了咱靠粮，病了咱靠药，无助了咱就靠墙。你没发现个现象吗？缺钱的都不缺德，缺德的都不缺钱，有本事的人都不要脸，没本事的人都要脸，记住，弯刀划过红玫瑰，英雄也曾流过泪，尘是尘，土是土，挥手告别250。请问你能形容一下男人找媳妇吗？这男人找媳妇啊，就像做买卖，如果这个男人说只要你嫁给我我就会对你好，这是推销，如果这个男人说只要你肯嫁给我，我的车我的房全部都写你的名，这叫促销，那如果这个男人什么都不说，但是身边的人都说他好，这叫营销，那如果说这个男人口袋里边比脸还干净，没有车没有房没有钱，天天给你画大饼，说以后给你买这个以后给你买那个，这叫传销。哎呦我的妈。请问我都30多岁了，为什么还没有女朋友呢？真正聪明的男人都在研究车研究房研究怎么挣钱娶婆娘，你看你每天研究吃研究喝研究哪个会所的妹妹多。哎呦我的妈。请问中国最坑人的公司是什么公司呢？中国最坑人的公司有5大公司，第一贷款公司，第二保险公司，第三理财公司，第四直销公司，第5房地产公司，大家有没有同感？